今日是民国111年11月11，民俗专家讲，古早时代1表示这个有始有终，嘛代表重新开始。加上今日早起加午夜11点11分11秒，总共有13个1。只一年是呢1000年才拄一摆尔，未少乡亲今日特别到天公庙拜拜求转运。 民众来庙拜拜，未少人求平安嘛求转运。因为民国111年11月11、11点11分11秒，总共13个1是1000年才有祭拜的。今天是7个1，我特地来拜拜，然后求一切都平安顺利。很特别，就是难得有意义这样子，就是个好数字啦。民俗专家讲，伊代表有开始有结束，有真侪现象嘛，代表重新开始。经着好时间来拜拜，各会当转运。今天如果想改运的人，你可以这10个小时，你可以准备橘子，大吉大利的意思，还有龙眼干，就是啪啪。 庆祝这个特别的日子，公邮局推出公墓11限定版的明信片，高最好比9月1以外，可以当予邮局人员等9月1的印啊。寄给谁？寄给家人呢。你的窗口一定要有12个以上，才会有这个戳，所以这个是全省为3，所以有10个11个11。 明信片限量500份，敢若用送的无要卖。民众若是想要保留这特别的时间，卡手都爱卡美的。